要封路。台股在昨天创高的时候呢，其实是没有带量的。那么接下来到底要怎么去观察呢？在十月的行情还可以期待吗？其实从十月的第一个交易日开始，它就往上带量，往上强攻，然后几个交易日之后，它再往上再。这一周它其实你可以看到非常非常强哦，美股大涨的同时，我们也是持续往上攻高。那昨天有一个比较不好的地方就是量能不够大嘛，对不对？你过季线你量能不够大，然后再加上说我们再去看筹码的话，其实你看关谷券商这两个交易日，昨天前天他卖了122亿啊，虽然外资有回来，不过外资回来买盘也不错哦，他连续两天都买超过200亿，外资归队了吗？对，外资归队了啊，今天只有小卖了70-80亿，我觉得这也还 OK 啦，因为涨一大段，美股有点震荡，它卖出是很合理。那技术面上是突破了季线，拉回测试，拉回测试量也是缩，所以整体来讲还是一个整体格局完之后会继续往上攻的一个态势。整体多头，我认为刚刚有没有特别提到，美股看起来已经大概没太多大问题了嘛，升息的空间也不大。既然不太会升息，那美国股市应该就会开始往科技高科技股再往上走。我看到包括像费半，还有就像这个纳斯达克，它都去挑战季线，它比道琼跟 S M P 500会更强。那台北股市跟费半跟纳斯达克连结比较强，所以现阶段来看的话，继续往上攻的力道应该是会有。只不过现阶段的季线它其实趋势还是向下，所以你要一路往上走，你必须要滚量。很显然，量呢现在没有办法有效出来的话，就在季线附近做整理，去找最近啊资金它比较没有这么多这个筹码凌乱现象的个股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其实在今天里面车电相关的股票就非常强啊，整组都非常强。所以在接下来要挑的话，应该是看整个第四季可以迎接旺季的一些族群会相对比较安全嘛。没有错，其实我们一直跟大家报告，第四季其实最好的是两个族群，一个是 AI， 当然就是车电动车嘛，尤其是玉龙在昨天特别说了我们要开始新车发表，要交车喽。他昨天股价就相对强喽。他昨天在季线附近开始往上走，今天其实是爆了一个很大量，虽然留了一个上影线，很长的上影线。对，但其实这个其实很直观来看，这里就是一个解套的卖压。那他的 N 七这个部分里面，他们有特别说，光是明年的一月中要开始交车哦。他一交，他要交多少量？他说一个月内8000辆。一个月8000辆哦，那交完之后，他马上就要再进行其他的交付的一个行程，所以市场对他的看法其实相对来讲是非常乐观的。再加上说，最近大家有没有去看到新店玉龙城开张哦？哇，很多很多人。那他那个基本上每年固定的一个租金收入就可以挹注他的 EPS 数字也不错。再加上说，他旗下子公司像他的玉龙有取得说 Linetex 的这个服务，未来他也可以跨足到所谓的移动服务哇。那还有就是充电桩，大家都知道最近充电桩的一个题材应该要慢慢开始加速了。现在越来越多的电动车要交付，国内的基础建设，包括全球的充电桩的基础建设。那我会认为说，既然资金早往身边走，我们先往这个部分先去做一个操作。再来的话，其实最近我们在讲车电为什么这么强，有一档股票是最强，电影嘛。哇，这高阶车用 PCB 的领导厂商一下就变领导厂商，年初还在十几二十块，现在已经变领导厂商。你看，是十年河东，十年河西。最重要的是，它这一波在往上走，它整个做一个转型，从过去它是做电视的PCB， 到现阶段它做到高阶车用的 PCB， 那再加上说它未来还有可能再出 AI 伺服器的 PCB， 所以市场给它的一个本益比就开始大做提升，再加上有融券的一个力道，那即将在进行扩厂。哇，这个感觉有没有很像今年有档个股叫做华孚，它也是过去常年来讲从机壳，然后再转型到特斯拉的一个中控台供应商，再加上其他机构建的供应商，一路往上涨的过程里面，它还有做扩厂，所以从当时候40多块一路攻攻攻攻到今年将近快要200块的一个位置，电影现在就有这种感觉，尤其是投信持续性的买超。那另外来看的话，这边两档个股，我觉得他们的一个题材会跟这两个比较不一样，在于是说，像反蒋，它是一个比较利基型的公司，都是一直来讲都是车用连接器的一个大厂。但最重要的是，它的主要大客户叫比亚迪。那你想说，吉利汽车、上汽还有长安这些都有跟它有合作关系，但最重要的是比亚迪，因为比亚迪我们在年初就说过，二月份我们当时候提到说，它二月份的交车是创纪录，结果接下来他就说，哎呦，我们接下来可能没有这么好，没有这么好，结果嘞。上半年的获利大幅的提升，是哇，完全超乎市场预期，所以它的供应链其实目前来看，营收都表现得非常漂亮。Q2 的季增就有38.62%，
Q3 更强，而且它的一个毛利率已经来到单季有 50%， 车用零组件可以来到 50%， 那股价其实在今天是创了一个波段高点，但创高有带量，所以它量缩整理之后应该还会再走另外一波的攻击。现阶段市场资金比较青睐这种会创新高，你看电影创新高，反甲刚刚创新高，再来联发科，联发科跟车用有什么关系？它其实是跟辉达联手，它要跨入车用晶片，车用晶片的领域没有错。它联手到了辉达，要跨入车用晶片，最主要是要跨入到哪一块啊？当然就是 AI 智慧的一个车用晶片。但它投产的时间还没有那么快，对，没有那么快。题材先走，第一波先走概念，再加上说近期大家看到大力光其实法说完之后，最受益的是谁？不是大力光哦，他有在讲手机的库存已经降到非常低了，所以他未来会追单。那营收会更好，那买大力光吗？应该不难，不可能啦，因为第一个价格太高，第二个它毛利率大幅下降，从过去的50-40几到现在是变40出头30多，它毛利率直接降了10%，那我们会认为说它会被其他的镜头厂抢到，但是呢，相关的车用它就会有一些的一个机会。那我们看到在手机的部分里面带动到了就是联发科嘛，那联发科本来就是手机晶片的一个霸主嘛，非屏手机晶片的霸主。那当然它在这边它也会有收获，所以本业已经开始好，然后又跨入到辉达联手的这个车用晶片，再来它也联手了 Meta， 在手机里面要导入到Llama 的一个语言模型。那其实它还跟辉达还有一个合作，未来它的一个 NB 部分里面，它也要抢进到相关的 AI 的晶片，切入到 AI 的笔电里面。我觉得这个长线来讲，股价现阶段开始也是呈现了一个突破。你看它上一次来到高点突破之后，拉回来整理完之后，再跳空往上走，持续在创新高。所以整体来讲，第四季的行情应该非常多的题材会慢慢的开始发酵，而且基本面也开始持续性的变好。只要一旦美国确定暂停升息，我觉得资金会大量的涌入到这一些风险性资产。那先找现阶段资金比较青睐的、技术形态相对比较好的个股操作。那至于 AI 的个股的部分的话，我会认为还需要点时间去沉淀。包括反正下礼拜三，皮衣老黄就要来了嘛，好，他要来参加鸿海的科技日，看看他有什么故事，然后接下来再来去做怎样的一个操作。好，不过我们要持续来关注的是美中之间的这个角力战哦。美国现在考虑呢要堵住一个漏洞了，就是要加强限制包括陆企他们在海外的单位来取得所谓这个 AI 的一个晶片。AI 股在今天呢又遭到了空袭了，要请教峰路，你刚刚有提到吗？黄仁勋又要来到台湾了，有办法来拯救 AI 股吗？我想他回来国内一定会有很大的一个涟漪啊，尤其是他过来又现身鸿海的科技日，10月18号，对啊，参加鸿海科技日，对啊，下个礼拜三哦，这是个很重要的时间哦，请大家注意，下礼拜三还是台指期货结算哦，那个结算完之后，应该整个气氛就完全会不一样哦，会完全不一样哦。那我想，其实我们刚有提到，大盘整个第四季是看多嘛，有季线附近做整理，那礼拜三之后会是一个转捩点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其实这一次在整个 AI 股里面，这几档都是最重要的股票，它不是这一波涨最多的，就是这一波题材啊，这个最高价，要不然就是这一波营收最少开出来的，它就是市场期待最深的。先来看一下，这个是最早开出来的，它八月的营收就已经开始在成长，技嘉，对，八月已经站上120亿，是九月已经来到160亿，很强哦，营收非常好，月增年增率都很高，非常好哦，年增85%哎，对，那你看它股价来到哪里？来到季线之后，因为它没有攻，是没有站上季线之后，就带动整体的那 AI 股往下走，关键就在它，因为我开出营收都不涨，那怎么办？所以它会在这边进行整理。可是营收出来了没？出来了。第四季会不会更好？会啊。明年会不会更好？会啊。